心念念一直翻过，心事深深偷窗又奈何，任谁能抬头逼我诉说。若执念悄无声，也试着回首护一个人，不说不问，期待与你一生。若今生是为你，能瞧见开始间的年老。我有一个自少时喜欢的人，从来没有和任何人讲过，除了我阿娘，无人知晓。我不敢告诉别人，吓到你了。二师兄还是三师兄？不能说。明明在你退婚后有机会的。罢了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不说也好，不说我看见他就不会觉得难过，觉得他辜负了你。没有辜负，从未。